我们要继续全面准确坚定不移贯彻一国两制港人治港澳人治澳高度自治的方针落实中央对特别行政区全面管制权坚定落实爱国者治港爱国者治澳全力支持特别行政区政府依法施政支持港澳发展经济改善民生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保持香港澳门长期繁荣稳定